啊、这是什么扯？切一刀可以了，其他就让别人切。这客家习俗之一吗？对啊，这是变相的客家习俗，这西式加进来的。现在已经中西合并了，已经搞不清楚了。前一段是客家习俗，开始来服务，开始来服务。你光看刚刚吃的东西啊，是中西合并，又有 cowboy， 都 mix 掉，所以吃到肚子里已经。OK。Yay! Nice cutting. Nice cutting.